他还没有这么明显的，就是对武器的差异。比直接敲痛。建立账号，你说 PSN 吗？不一定吧。哦，你是说 PSN 里面你注册的时候，当然啊，到时候你找不回来，哭哭哦。昵称就可以打别的啦。把他们全灭了。我也不知道哎、欸，我已经很久了。还没吃完。大きな素材は両手で運搬します。キャンプの支給品ボックスに納品しましょう。好遠な。好遠。感情不要攻击我，谢谢干林老师。没有人保护我。没有人保护我你知道电脑版跟 PS 是不能连的吗？你知道这一回事吗？而且亚洲能不能玩？不好说呢。因为他出的是欧美版，然后说的独占啊，推我一下。反正不知道，那时候也要等出了再说。钢蛋，这个蛋是钢蛋。不是 PC 低等，是要赚钱，
索尼要赚钱，因为你看很多翻译文本都是索尼提供的啊。但是说你这次帮卡普空很多忙吧？你知道卡普空是不可能完成这么好的游戏，画面这么好。干！我跟阿光一起滚了。粉红色野生动物，什么会有粉红色啊？猪吗？应该猪吧？我好像看过哎。这是动作吗？趴在地上哭。我也想用动作交流动作。过来，挑衅，强推这样，原来是相扑啊！靠背，他这个也太久了，老白痴哦！好悲戚哦！感觉真小啦。为什么你有趴在地上？因为你没有爬起来吗？任务哦，找到了，在这。一站。仙人掌，我们现在又要去找仙人掌了。那手苦都不知道不能维持啊！空中回转乱舞，天可从魔物的头到尾巴进行一直线攻击。哦。哪里有仙人掌？采集。火药草、棉草。那沙漠地带应该会有。圆形仙人掌，这里。怎么这么会跳？噔噔，诶，这里有那个仙人掌在哪里？怎么会有烧鸟破掉的蛋？
好，我走到了，走到了，就这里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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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嗯，因为是泡面，用煮了的泡面。哎呀，哦，原来是分开的哦。切虫要怎么拿？哦，他不是拿，他是拿来跳过来的。大颗仙人掌。原来这个跟秘境探险这么像，大颗不是大颗，太金枪。这个完成的样子也太惬意了。噔噔噔，当然不是大颗，当然不是大哥，是大颗。大哥仙人掌是什么鬼东西呀？哦，棉花包子草是可以隐身。看一下还有什么。咦、欸？为什么这颗粒牙是蓝蓝的、啊？为什么？哎，要是我是森林的搬运工，是飞龙的蛋、欸、你们觉得我们做得到吗？你们觉得搬飞龙的蛋我们做得到吗？阿光是起笑，噔噔噔，确实身体不舒服，只奋斗一小时就倒头昏睡，身体健康最重要。
你们觉得可以吗？可以我就接哦。迷ったら食ってみろ。还是要先打吃火龙。先去搬好了。看一下，再拿个吃的。靠背，什么感觉被炸欺？我也没有不健康啊，普通。没办法，现在没有一件好的抗火装去打，目前就只有这样而已。话说这一代没狗笼欸，竟然没有狗笼。跑酒，去刷蛮恶龙也可以。嗨，阿伟，我觉得去刷然后做他的好像不错。然后我放一下道具。谢谢。我有你的手。就疼诶。啊，你的血压还没到4哦。对，那你主线没关系，你用餐的已经打了，应该有比较好。来吃一下了，我怕等下遇到，吃一下。健康定死，吃健康定死。妈妈一起玩，妈妈不会玩魔物猎人。我打到哪里？我打到 HR4， 我把那个龙三龙那边遇到灭尽龙那边，那边什么那边，然后我现在刷那个吃的，就是增加素材的。你们在哪里呀？阿公为什么在那啊？他小林，跟着小林。我没捡到麻痹菇。关屠龙也只有一个东西可以用，不过我觉得他的手还不错。打我啦！哎呦，名片哪里？现在都要就是收集这个，还可以分析魔物，但找不到。
我们听起来下面好奇怪。站在这妈。哎呦 ，yes。哎，不要打我，谢谢。魔物的粪。巢在哪里？巢是不是在最上面啊？哎呀，找到了吗？啊，不是，我错。嗯，我以为他们蛋在最上面呢。当然比较好过，只是我们杀的死吗？我们杀的死不死就是一回事了。因为这种大型魔物不会重生啊。哎、欸，干！妈的！个煞船登场却死。哎干！哎，哦哦，看你们要猫了，快跑！看我，看我！他跑，可可，那我说那个蛋到底在哪里？拿同一把，你说凶豺龙吗？啊，猫了！你是要下去吗？我惊！踹踹我！哎哎哎哎哎哎！我干干干干干！哦，大哥，哎呦，好怕！我嘴巴干，为什么还中毒啊？哎，操，完蛋了！很白痴哦，干，我被卡在那里，妈的！我还被卡在脚上，然后被踹。
妈最尴尬哎、欸！要哎哎，不要再踹了，大哥啊！干！しまいましたね。でも諦めなければ必ずクリアできます。干！欸、他很鸡巴哎、欸，他不是在看我。刚出场就死，妈的！被打两下毛。我吃血量料理呀、啊，我是吃血量料理吼。我是二十的，最高也只有二十，找不到蛋啊！我以为在那边，在最高的地方。呵呵呵。いざ。还是要先打，不对，这 HR5，然后。你看我刚刚不是看到 CQC， 为什么只有三个啊？听到轰轰轰轰的声音吗？应该是三角，不会吧？因为像转机转机符号按 R2 就直接变形了。随便定时。哎、欸，有推荐定时哎、欸，猛！这次有三十的。的话就看去哪里，然后一个人搬，然后其他人引吧之类的。哦，应该说一个人引吗？哎干，算了，反正也都是要下来。可是重点是我们不知道蛋在哪里耶、欸。到最上面都没有看到飞龙蛋，
一直以为就是蛋是在那个我打爆那个棉花棉草的地方。找一下。白痴哦，原来这里不用跳。你不在这啊？那我说那个蛋呢？你没有烤蛋吗？这里看起来就应该要有蛋啊。哎，干干干干，我们掉下来，操！喂喂喂，大哥。喂。有找到蛋吗？也没看到、啊。干什么你？被揍了。蛋到底在哪里？没有蛋的样式啊，还是因为我没踩过，所以。但是没有踩过，所以没有看到。找不到哎、欸！水坝在水坝那边啊。放在哪里、啊？好，样晚安。
人大不会是说最高的那个地方吧？我刚最高的那个地方也有过去耶、欸。这是什么？哦，大朵的花，抱歉。哦，在这吗？小林找到了吗？我死虫拿一下。再走，我看到那只猪哎。好远哦！天哪，长途跋涉哎、欸！最制高点那种。接下来。可是我要找平地走哎、欸，这也过不去啊！妈的，不能被打啊啊！好像要被发现啦、啊！逃亡中，干干干！不要不要追我！大车破吧！干！操你妈！决定了，你们拿吧。体力没有，但也会破啊。让我他妈掉下来！操！好远！我直接跌入谷底，怎样？好远！哦吼，他是不是来追我了？
你这边不能过啦。被卡住啦、啊！哎、欸，你干白痴哦！哇，他怎么穷追不舍啊？下次飞去哪里啦？我要跑去追阿光了，靠背哦。家伙也太会了吧！那到底要飞去哪里啊 ？Fuck you！ 还真的要把他打爆，好像比较好。不然他好碍事哦。到底要飞去哪里呀、啊？不静静啊！哎、欸，中屁！妈可以不要闹事吗？不死虫。真的要打死他，要不然他一直不让我们捡。
我觉得我怎么一直在跑步啊？对。不是有人拿蛋啊？我都觉得我累了。哇，没有人可以让他停下来啊！啊，他不停下来，根本就没有办法阻止他。混分大师来了。竟然抽出一个蛋了！我也一直在跑啊，妈的！然后我也找不到他。按住了。你是就不能跳啊！你一定要走平面啊，要不然蛋就爆了。看我刚不然跑到一半没力气，然后蛋就爆了，然后吃火龙还在我后面。哦，这里太多，什么机车啊？好远啊！怎么那么远啊？如果一直是滑，就是一直滑下去的话，好像不错。应该可以走下去啊，这边吧。好远啊！嗨，伊藤博文。
请不要让雌火龙找到我，谢谢。很努力的在走啊。哎呦，好险！可以，那平常为什么不能把蛋放着啊 ？Fuck！ 干，我走错路了吗？哎、欸，不要！干！等一下，为什么我抱着蛋可以爬啊？干，哦，你他妈逼的，干，后空翻能会是不是？操，看我也就差一小段路。闹事的啊！欸，不是，欸，等一下，我不是要爬啦，低能儿哦，干！什么时候啊？还是能变的没啊？快变啊！我戳几下啊！转向，先拔尾巴，哎哎哎！我操！哎哎，大哥啊，操！我的大姐，她是母的。妈，闹事还逃走啊！
有种闹事就有种别跑啊！干！我撞到树枝，操你妹！然后又要飞回来，好哦。他妈最好是给我飞回来哦。然后又跑了，谢谢大家，干！啊，他到底要，好烦哦！然后又要回来，飞走了，真的假的啊？怎么那么鸡巴、啊？他被蜘蛛搞死哎、欸！